不管自己多少有才能，多么富有，永远不要去跟别人比，因为你跟别人一比，你就会觉得自己很贫穷。所以大海纵然辽阔啊，山纵然高，但是我们要看到海的边上最远的地方还有天，山虽然那么高，但是还有地球的那一端，所以要学会平衡啊。人的一生，占不尽的便宜，吃不完的亏啊。吃亏的时候不要难过，因为你在另外一件事情上又占便宜了。占便宜的时候也不要过分的开心，因为你很快又要吃亏了。所以平衡是最重要的。世界上只有一个对手，就是你自己。只有自己的心要跨越大海，越过山峰，你才是真正的智者。